很多老铁看了我们家 Lucky 开空调的视频，然后在评论区里面问我，会不会一不小心把冷空调开成热空调了？现在我用一个镜头让你们看一下我们家 Lucky 真正的实力。Lucky， 给老铁们看一下你是怎么开空调的。到我开始表演了。出丑了，老铁们别介意。好，按一下空调，按一下，没按好，再按一下。老铁们打开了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然后让你们看一下这个遥控板25摄氏度，上面是冷风。因为前2天我开过空调，这遥控板我都调好的，它只要按一下就可以了。哦，这个不是我在操作，也不是我 P 的啊。这整个动作的话，我们家 Lucky 真的是非常非常熟练了。我们家 Lucky 是实打实的技能派，不是靠电脑修图修出来的，真棒，真棒。Lucky， 去门口看一下，外卖小哥把我东西放门口了没有？快点！把门开开！发什么呆呢？把门开开！快点开门！快点！东西放门口没有？把它拿进来。快一点！磨磨唧唧的。哎，好，真棒！把门关起来吧。哎，好，千万不要偷吃啊！这是我第一次带 Lucky 去旅游景点，也是 Lucky 最近距离接触大海的一次。本来给 Lucky 装上运动相机，带了可伸缩的牵引绳，打算让他在海里尽情畅游。可是当海浪不停地拍打我的膝盖时，我却开始畏惧了大海的深邃。周边游客很多，我让游客帮我拍了一段和 Lucky 奔向大海的视频后，急冲冲的又套上了牵引绳，避免不要的麻烦。上来后就带 Lucky 去旁边的小树林荡秋千休息一下。终究我使上了吃奶的力气，把 Lucky 抱了上去。虽然画面毫无违和感，但却乐在其中。接下来就是在偌大的草坪上放飞自由，一下午下来特别充实。回来的路上买了3麻袋的西瓜，去做有意义的事情。走吧。上进来了，这个不是？我是万万没有想到 Money 会是如此嚣张，刚进我卧室不久竟做出这种事，而我却慢了好几拍才发现他的异样，仿佛故意是在挑衅我。你疯了吧？你疯了吧？你疯了吧？当着我的面，你这是在羞辱我吗？啊！我刚叫他出去，他突然又跑进来，就当着我的面就这样子，发大水，发大水了！啊！我直接抽你！你故意的是吧？哪根筋不对了你啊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你妈呀！你这是喝了多少水啊你啊！我的妈呀！真牛！
老铁们，我这个视频已经录了多少？快1分钟了，他尿了1分钟。你尿失禁了你啊！啊，真的尿了1分钟。我去死！我的妈呀！这么大一坨尿，你要死了你啊！啊，还当着我的面，你故意是挑衅我是吧，我的呀？有车子过来，有车子过来，没得，吓死人了呀！现在是凌晨4点25分，外面天还是有点黑暗，太阳开始升起来了。老铁们作证啊，现在才4点半啊，现在都没人，我可以放绳子了吧？绳子一放下就窜出去了，我们家没得。别看平时在家里特别乖，绳子一放掉，特别是在外面，不确定因素太厉害。跑哪去？没呢？我特别担心我们家妹妹把我们家妹妹 Lucky 给拐跑了，知道吧？停，妹妹过来，妹妹过来，来，有车子过来，有车子过来，妹妹，吓死人了呀！老铁们，说句实话，每次遛狗谁不想放绳子啊？你看，这4点多没什么人，我放开绳子我都是提心吊胆，更别说平时白天有人的时候了。过来，你要上公共厕所了？啊，还跑公厕去啊？妹妹，走了。你要跑得好花呀，别跑那么快，别吓到人，全给我们家的 K 累的。土豆塞在哪里说？哎，妹妹过来，跪到人家里面去。妹妹，又去公共厕所了，你去公共厕所吃屎啊你啊！那我们家妹妹好像这体力跟补娃一样，特别充沛。我们家 Lucky 已经走不动了，太胖了。别乱跑，妹妹，妹妹，你还要到人家排档里面，你干啥呢？啊，撸踹去啊你！哎，又跑公厕，你神经病啊你！妹妹，走了，好了，这里拉上吧，绳子拉上，妹妹。